大家好，我是老肖，老肖又来福成汽车来帮各位争福利了。什么福利呢？其实这个学弟是这样的，我有很多 W205的车主他说他车内有一点点的异音，然后我就上次有拍了一个小尝试嘛，就是说如何消除异音，大概有3个部分就是说引擎室那个真空管的部分，还有门边，还有在那个萤幕的部分，我都有教各位怎么去处理啦可是处理完以后，有的人他还是会听到他的车内有一个小小声的哒哒哒哒哒哒哒，好像那种共鸣的那种声音这个声音以你的经验，大部分是从哪边来？这声音哒哒哒的声音基本上常常都是这个油气分离电磁阀传出来的声音。它是借由多余的油气它会把它导回引擎之后再次燃烧，所以这个声音往往都会在怠速的时候跟高速巡航的时候，它会开始作动。这样所以你就会听到一个哒哒哒的声音对对对。OK， 那这个是正常的吗？是正常的作动现象。正常的作动现象。对，是它当初的设计就是这样子了。没错。OK， 那如果我不喜欢那个声音，我可以把它拆掉吗？这不行因为如果拆掉的话，它的多余的油气就会积在活性碳罐里面，它没办法做一个再次燃烧的一个动作。是。那如果积在活性炭罐里面，活性炭罐坏掉会很贵吗？会这会非常贵。对，会非常贵所以宁愿留着这个，也不要再花大笔的钱去更换那个东西。OK， 好，那我这样假设好了，有的人就对声音很敏感嘛，他就不喜欢那个哒哒哒哒的声音，他有没有解决的方法？解决方法那就交给我们专业的来吧。OK， 找我学弟他就可以解决了好，那我们今天谢谢学弟。